民众大包小包开心的来到绿岛，清明连假即将来临，加上疫情趋缓，很多绿岛人都想趁着连假返家祭祖，但却有家归不得，因为票少的可怜，而且都被早鸟游客给订完。船班较少，可能会影响到当地返乡扫墓祭祖的民众。 台东往返绿岛的船往年至少都有20班次，今年却减少到只有12班次，因为五艘船中只剩三艘可以开航。因为我们有两艘船啊，在高雄哦，在做税修。为了解决绿岛航班一票之苦，协调客轮加入疏运。 绿岛私心是有承诺说他们会在加开班次的。绿岛民众则是希望政府能想想办法，赶快解决船班的问题。恳请县政府及相关部门能够有解决的方案及配套措施。距离清明连假还有一些时间，绿岛乡长已请县府赶紧向高雄港务分公司反映，希望让乡亲和游客都能订到船票，避免连假无船可归的窘境。记者潘正贤、叶云娜台东报道。 如果你想要轻松拥有五星级的享受呢，买这个就对了，因为它可以拌面拌饭，然后呢是你烫青菜加一瓢这个，或者是吃火锅加上一瓢，都能够增添你汤头的风味。好，现在哪里购买呢？这个地方有我们 QR code 来扫一下，就可以到快点购网站上头购买。